这是一场全球直播的空难事故，一架满载乘客的短途支线客机正准备降落，机舱中的一名男子心血来潮决定开启直播记录下这重要的一刻，谁料下一秒飞机就失去控制，并且向着地面急速坠去。坠毁的是雪人航空691号班机，经过确认，机上72人全部遇难。那么此次事故究竟是如何发生的？想要弄清楚事情真相，那就让我们把时间拨回到事发那一天，带领大家重新梳理一下这起空难的细节。2023年1月15日，一架尼泊尔雪人航空691号班机正在加德满都特里布万国际机场等待起飞，它的飞行路线是前往200公里外的博卡拉国际机场，全程大约需要26分钟。值得注意的是，该机场于2周前，也就是1月1日才正式通航，由我国企业承建。机场跑道全长2500米，航站楼面积达15000平方米，是一座符合4D 级别标准的国际机场，同时也是尼泊尔的第3座国际机场。新机场的建成使得许多慕名而来的国际游客可以轻松直达博卡拉，以减少他们在加德满都中转的不便。全国航空运输的效率和安全性也得到了大大的提升。而我们这期视频的涉事机型是一架由法国和意大利合资生产、15年机龄的 AT272 型双涡轮螺旋桨支线客机，凭借其优异的性能和较低耗油率被广泛应用于短途通勤航线。如果大家不了解这架飞机，那么肯定看过有关于它的名场面。Oh well, I shut off the wrong engine. 直飞此次航班任务的机长为58岁的卡马尔 KC， 在航空公司任职14年的他累计飞行时长超22000小时。副驾驶为45岁拥有6500小时飞行经验的安朱卡蒂瓦达，这一航程将由他来直飞。机长在一旁除了负责监视仪表以及对地无线电联络外，身为教官的他还要对副驾驶的操作进行指导。机上共载有68名乘客和4名机组人员，一切准备就绪后，当地时间10点33分，机组收到了空管下发的起飞许可，副驾驶满推油门，经过一段滑行后顺利起飞。这是当天2名飞行员的第3次飞行，很快他们便来到了博卡拉附近空域，在距离机场还有24公里时，空管和机组取得了联系。博卡拉国际机场只有一条跑道供起降使用，自东向西降落的是30号跑道，反之自西向东就是12号跑道。正常情况下，大部分飞行员都会使用30号跑道降落，因为12号跑道受地形影响，盘旋期间需要穿越部分高山，然后再紧急下降高度进场，具有一定的安全隐患。可雪人航空还是制定了一套在12号跑道着陆的目视飞行程序。值得注意的是，该程序并没有经过验证，也没有向尼泊尔航空管理局展示具体细节。可尽管如此，民航局还是特例授予了其公司在目视飞行规则条件下进进任意跑道的权利。博卡拉国际机场空管告知691号班机机组，当前30号跑道正在使用。飞行教官见状认为这是一次练兵的好机会，于是便申请了进12号跑道。空管同意后，副驾驶便操控飞机进一步下降高度。此时他们距离机场还有8公里，副驾驶首先将推力拉直慢车状态，然后让机长放出襟翼15度，在速度降至170节时又放下了起落架。接下来691号班机开始左转航向，以对准12号跑道。空管这时也能够在塔台里目视到他们。在距离地面还有220米时，副驾驶解除了自动驾驶，转而进行手动控制。通过扫视仪表，他发现当前速度为150节，于是又让机长放出襟翼30度。然而5秒钟后，驾驶舱内便响起了刺耳的警报声。